台湾国土面积当中有60%被绿色森林所覆盖，广大的森林土地需要对生态保育、野生动物、造林与木材利用有兴趣的同学加入就读。森林科的课程广泛，从基础的植物识别、育苗造林、树木修剪、林业机具与车辆操作驾驶、土地测量、树木测计、野生动物辨识与调查、木材生产与木工课程、蜜蜂生态与养蜂学等，包含了农业与工业的基础课程。3年间辅导同学考取家具木工、门窗木工、装潢木工、测量丙级、装载机单1级、劳工安全卫生等证照，课程务实，并与业界结合，并与国内10多家厂商及职训中心签有实习合作计划。毕业生从事相关行业比率高，继续就读国立大专院校的同学也不少，国立屏东科大、国立虎尾科大、国立宜兰大学、国立台南大学、国立中正大学等，近年来都有本科学生就读且顺利毕业。